大家好，在这个小节中，我们会学习减少磁盘延迟时间的方法。那之前的学习中，我们意识到了一次读磁盘或者写磁盘的操作，需要寻找时间、传输时间和延迟时间这样三个部分组成。其中，延迟时间指的是把目标扇区转到磁头下面所花的时间。比如说，我们此时要读取橙色的这些区域的话，那么我们首先需要有一段延迟时间是用来转动磁盘的，让橙色区域放到磁头的下面。那另外呢，假设此时我们要读取的是二三四这样的三个扇区，那么首先我们的磁头会读取二号扇区。但是大家需要注意的是，在实际的这个磁盘应用当中，读完了一个扇区之后需要有一定的时间来进行处理。也就是说，这个磁头并不能在读完二号扇区之后就连续不断的就接着读三号扇区。但是现在这个磁盘又是在不停的旋转的，也就是说，接下来三号扇区在划过这个磁头下面的这个过程中，其实这个磁头是还在进行这个处理，还暂时不能读入三号扇区的数据。因此，在这个阶段，三号扇区就已经错过了这个磁头下方的位置。因此，如果我们想要读取三号扇区的话，那只能有一种方法，就是让这个磁盘继续旋转，等三号扇区再一次到达这个磁头下面，并且从磁头下面划过的时候，才可以把三号扇区的数据给读取进来。所以，由于磁头在读取完一个扇区的数据之后，它还需要有一小段时间进行处理。因此，如果我们把逻辑上相邻的这些扇区，让它物理上也相邻的话，那么连续读入逻辑上相邻的几个扇区号对应的扇区，我们就需要转动好几圈磁盘，也就是说，这个延迟时间会特别长。那么我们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我们可以采用交替编号的方式，也就是让逻辑上相邻的扇区在物理上有一定的间隔。比如说，这些扇区我们把它编号为零号扇区，而在间隔了一个扇区之后，这个扇区我们才把它编号编为一号扇区，然后以此类推。那我们用这种交替编号的策略能带来什么好处呢？现在这个磁头是指向了零号扇区的位置。那假设接下来我们要读入的是二号、三号和四号扇区。那由于我们首先要读入的是二号扇区，所以我们首先需要转动磁盘，让二号扇区放到这个磁头的下面，也就是这样。那接下来，在这个磁盘继续转动的过程中，就可以把二号扇区的数据给读入了。那在读完了二号扇区之后，这个磁头需要有一小段时间做中间的准备。那在这段时间内，磁头是不能读入任何数据的。但是由于我们采用了这种交替编号的策略，所以在三号扇区划过磁头之前，这个磁头就做好了下一次读取数据的准备。因此，这个磁盘继续旋转，三号扇区从磁头下面划过，那磁头也可以顺利的把三号扇区里的数据给读进来。所以可以看到，采用了交替编号的这种策略，其实可以大幅度的减小延迟时间。假设三号扇区和二号扇区在物理上是相邻的，那么经过上一页 PPT 的分析，我们知道，当我们读完二号扇区，想紧接着读三号扇区的数据的时候，由于这个磁头暂时还没有准备好，所以这个磁盘需要多转动一圈才可以继续读三号扇区。而采用交替编号的这种方式的话，那么这个磁盘转动一圈的时间就省下了，也就是说减少了延迟时间。因此，交替编号这种方式是可行的、有效的。那接下来我们来探讨一个磁盘地址结构的问题。通过之前的学习，我们知道磁盘的物理地址是分为了柱面号、盘面号和扇区号。那为什么不是盘面号、柱面号、扇区号这样的顺序呢？也就是说，为什么柱面号一定要在前，盘面号一定要在后？那我们来分析一下这个问题。我们以这个图当中表示的这个磁盘为例，假设这个磁盘总共有8个柱面，也就是有8个磁道，大家可以数一下，1、2、3、4、5、6、7、8，总共有8条磁道。那最内侧的这个柱面或者说磁道，它的编号是零。另外呢，假设这个磁盘总共有4个盘面，当然这个地方我只画出了零号盘面，也就是第一个盘面，并且每个磁道会被分成8个扇区。那这样的话，其实我们可以用3个二进制位来表示柱面。那3个二进制位可以表示的数字刚好是0到7，也就是可以表示8个数字，可以一一的标识这些磁道。同样的，可以用2个二进制位表示盘面，因为盘面的数量只有4个，可以用3个二进制位来表示扇区。那假设我们采用的物理地址结构是盘面号、柱面号和扇区号这样的一个顺序的话，那假设此时需要连续的读取物理地址为这个区域的这些扇区的话，那么会发生什么情况呢？首先，从000全部是零到000111，这些扇区其实是零号盘面、零号柱面的这8个扇区。
那根据之前的分析，我们知道在转了一圈之后，这个磁头可以依次读入0、1、2、3这几个扇区的数据，再转第二圈之后，这个磁头又可以依次读入4、5、6、7这几个编号对应的扇区里的数据。也就是说，这个物理地址范围内的这些扇区只需要转两圈就可以读完了。那接下来，由于我们是要连续读取这个范围内的所有的扇区的，所以接下来应该要读的应该是盘面号为0，柱面号为1，而扇区号为0的这个扇区，也就是外面这个磁道的0号扇区。所以为了读取这个扇区，我们必须启动磁头臂，并且让磁头往外移动一个磁道，也就是这个样子。那通过之前小节的学习，我们知道启动磁头臂还有移动磁头其实是一种物理上的移动，它所需要花费的时间是比较高的。那这是盘面号在柱面号之前的这种情况。那我们来看一下就是书里推荐的这种物理地址结构，也就是柱面号放在盘面号之前会发生什么情况呢？那假设此时我们需要连续读取的依然是这个范围的物理地址对应的那些扇区，那同样的，首先我们要读取的是柱面号为0，盘面号也为0，然后扇区号是000到111这些扇区，也就是0号盘面最里边这个磁道的所有的这些扇区。那当这个盘面转了两圈之后，我们就可以把所有的这些扇区给读完了。那我们在读取这个范围内的这些扇区的时候，需要激活最上面的这个磁头，也就是0号盘面对应的磁头。那接下来我们还需要连续的读取后面的这些扇区，也就是1000到1111这些部分。那由于我们采用的是柱面号在前盘面号在后的这个物理地址结构，那从这个地址范围当中我们也可以看到，这些扇区其实对应的是一号盘面的最内侧的这个磁道的所有的这些扇区。因此我们接下来想要读取这个范围内的这些扇区的话，我们只需要激活一号盘面对应的这个磁头就可以了，并不需要像之前所介绍的那样再启动磁头臂然后来回的移动磁头。所以讲到这个地方，大家应该就可以明白了为什么柱面号要在盘面号之前。如果采用柱面号在盘面号之前这种策略的话，那么我们在读取一些地址连续的磁盘块的时候，就可以减少磁头移动所消耗的时间。那这个知识点是不太容易理解，并且很可能会忽略的一个点，在选择题当中可能会作为陷阱进行考察。好的，那么理解了这个问题之后，我们接下来再来介绍第二种减少延迟时间的方法，叫做错位命名。我们先来分析一下不采用错位命名方式在读取这种编号连续的这些扇区的时候会发生什么情况。那假设我们的0号盘面和1号盘面在它们相对位置相同的这些扇区的编号都是相同的，也就是0号盘面的0号扇区的下面正下方对应的刚好是1号盘面的0号扇区，然后0号盘面的4号扇区下面对应的也是1号盘面的4号扇区，这些扇区号都是一一对应的，那两个盘面对应的磁头其实也是指向一个相对位置相同的地方，这个一号盘面的磁头刚好是在零号盘面磁头的正下方。那假设现在这个零号盘面的橙色区域对应的扇区，它的编号物理地址是7，也就是二进制表示的话就是111。那由于磁盘的这个地址结构是柱面号、盘面号、扇区号这样的结构，所以与这个扇区序号相邻的下一个扇区的编号应该是000、01、000，也就是转换成十进制的话就是8号扇区，那这个扇区应该是在1号盘面的0号扇区这个位置，也就是这个图当中的橙色区域。那这个地方需要注意，所有的这些盘面都是一起连轴转的，都是同步旋转的。那假设此时我们要读取的是物理地址为0的扇区一直到物理地址为8的扇区，也就是一直读到这个扇区，那这个读取的过程应该是这样的。首先要读取的是0号盘面的最内侧这个磁道所有的这些扇区，所以首先需要把0号盘面的这个磁头激活，然后让磁盘开始旋转，并且旋转的过程中进行读写。那通过之前的分析我们知道，它需要转两圈才可以把最内侧的这个磁道给读完。那转了两圈之后，此时磁头指向的是这个位置，那相应的1号盘面和0号盘面也是同步旋转的，所以1号盘面应该也是指向了它自己的0号扇区所对应的这个位置。但是之前咱们说过，在读取完一个扇区之后需要有一小段时间进行处理，并不能立即读取下一个扇区，但是我们的这个磁盘又是在不停旋转的，所以其实读完了0号盘面的最后这个扇区之后，这个
磁盘继续旋转，在这个旋转的过程当中，由于磁头还没有准备好读写数据，因此一号盘面的零号山区，也就是物理地址为8的这个山区，从磁头下面划过的这个过程当中，并不能直接把这块的数据给读入。如果要读入这块的数据，那只能等到这个磁盘再转一圈，让这个山区再次划过磁头下方。也就是说，如果我们把这些盘面它们相对位置相同的这些扇区都设置为相同的编号，那么可能会增加延迟时间。所以为了解决这个问题，可以用错位命名的方式来进行。那在看这个图的时候，大家需要自己想象一下，零号盘面是在一号盘面的正上方，也就是说零号盘面的零号扇区，它的正下方对应的应该是一号盘面的七号扇区，而零号盘面的四号扇区，它的正下方对应的应该是一号盘面的零号扇区。也就是说这些扇区的编号它们是错开的，所以这也是为什么叫错位命名的原因。那我们还是用刚才的例子继续分析。假设此时要读取零号盘面最内侧这个磁道的所有的扇区的话，那么需要让激活这个零号盘面的磁头，并且让盘面旋转，然后旋转两圈之后就可以读完所有的这些内侧磁道的扇区了。那最后读取的应该是橙色这个区域。那读取完这个区域的数据之后，这个磁头它需要有一定的时间进行准备。那在这个准备的过程中是不能读入任何数据的。不过当我们接下来需要读取的这个橙色区域到磁头下面的时候，这个磁头就可以准备好继续读写了。因此接下来继续旋转的话，那么零号扇区第一次划过磁头下方的时候，就可以把这个数据给读取了。那相比于之前的那种方案这种方案很显然可以减少延迟时间。那这个点其实是看书的时候不太容易理解的一个点。好的，那么这个小节我们主要介绍了两种减少延迟时间的方法。第一种方法叫做交替编号，第二种方法叫做错位命名。那无论是哪种方法，所参考的原理其实都是我们的磁头在读取完了一个扇区之后，需要有一段时间的准备才可以继续读入下一个扇区。那结合之前的动图，相信这些并不难理解。那除此之外，我们在中间介绍了磁盘的地址结构的设计，我们需要理解为什么柱面号一定要在盘面号之前，其实本质原因就是为了减少移动磁头的这个次数。那理解了这个小节的内容之后，可以对磁盘工作的一个原理有更深刻更形象的理解。好的，那么以上就是这个小节的全部内容。各位同学大家好，在这个小节中我们会介绍磁盘管理相关的几个很简单的知识点。那我们首先会介绍什么是磁盘初始化，磁盘初始化的过程中需要做些什么。另外我们会介绍引导块或者说起始块的概念。最后我们会介绍对于磁盘坏块的一个管理。那首先来看一下什么是磁盘初始化。我们的磁盘刚被制造出来的时候，其实是只被划分成了一个一个的磁道。那在磁盘正式出厂之前，还需要进行一个叫做低级格式化或者叫物理格式化的过程。这个过程就是一个划分扇区的过程。那一个扇区可以分为头、尾还有数据区这样三个部分。那每个扇区的数据区所能存放的数据数量都是相同的，比如说可以存放512个字节。所以咱们之前所聊到的一个扇区可以存放的数据的大小，其实指的是数据区域可以存放的大小。那像头和尾这两个部分可以做什么呢？还记不记得咱们在讲文件的物理结构的时候讲过一种链式结构，也就是把文件的那些数据块用链接的方式把它连起来。那前一个数据块指向下一个数据块的指针其实就可以保存在尾部这个部分，也就是说这个链接指针并不需要占用数据区域。那这样的话可以方便操作系统管理。另外呢，管理扇区所需要的那些数据结构一般也是放在头和尾的位置，比如说像扇区校验码。那大家在记组当中应该也学过奇偶校验，还有循环冗余校验码等等。这些校验码可以用来检查数据区域当中存放的这些数据是否发生了错误。那这样的话可以大幅度的提高磁盘存储数据的一个可靠性。总之一个扇区由头、数据区、尾三个部分组成。那扇区的划分其实是在出厂之前低级格式化也就物理格式化的时候进行的。那在我们正式开始使用磁盘之前，还需要对磁盘进行逻辑上的分区。每个分区呢由若干个相邻的柱面组成，这所谓的分区其实就是我们平时熟悉的 C 盘、D 盘、E 盘。那在划分了分区之后，需要进行下一步叫做逻辑格式化。逻辑格式化所做的事情主要就是创建文件系统，包括要创建这些根目录的目录文件，并且要把那些用于存储空间管理的数据结构也进行初始化。比如说像咱们之前学过的位置图、空闲分区表等等，也是在逻辑格式化这个步骤当中给建立的。那这是磁盘初始化的时候需要做的几个事情。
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什么是磁盘的引导块。在我们的磁盘完成了物理格式化，还有磁盘分区和逻辑格式化之后，我们就可以把操作系统的那些相关数据把它写到这个磁盘中了，也就是我们所谓的自己安装操作系统的一个过程。那在计算机开机启动的时候，其实是需要进行一系列的初始化工作的，包括初始化 CPU、初始化内存，还有初始化像寄存器之类的一些硬件部件。但是这个初始化的过程需要执行所谓的初始化程序，也叫字矩程序。那一般来说，这个字矩程序是存放在 ROM，也就是只读存储器当中的。而 ROM 中的数据是在出厂的时候就已经写到了这个 ROM 当中，并且以后就不能再修改。那一般来说，ROM 是在出厂的时候就直接集成在了我们的电脑主板上。也就是说，计算机开机的时候，它首先会读取 ROM 当中的这些程序，并且执行这些程序来完成初始化的工作。但是我们来思考一下，我们把字矩程序放在 ROM 当中会有什么问题呢？假设我们的字矩程序需要更新的话，那么就会很不方便，因为 ROM 当中的数据是无法更改的。但是由于字矩程序本身又比较复杂，所以我们不太可能保证字矩程序相关的数据永远不改变。那这个问题怎么解决呢？那现在的操作系统一般是只在 ROM 当中存放很小的一个字矩装入程序，而完整的字矩程序会存放在磁盘的启动块，也就是这儿所说的引导块，或者叫启动分区上。比如说存放在 C 盘的这几个盘块上，那么这些区域就可以称作启动分区，或者叫引导块、启动块。启动块规定必须在磁盘的固定位置。那当计算机开机的时候，首先会执行 ROM 中的字矩装入程序。在执行这个字矩装入程序的过程当中，CPU 就可以知道接下来需要执行的字矩程序是存放在硬盘当中的哪个位置的。那通过字矩装入程序的引导，CPU 就可以从磁盘中读取完整的字矩程序，这样的话就可以完成初始化。那字矩装入程序的复杂度不高，很小，所以其实是可以保证字矩装入程序是不会出错的，不需要更改的。而字矩程序需要更改的话，我们就把字矩程序放在磁盘的固定位置。那这样的话，当字矩程序需要更新的时候，就只需要重新把这些引导块当中的数据把它重写一下、更新一下就可以了。所以这种方案带来的好处就是字矩程序的更新会变得很方便。那一般来说，拥有这个启动分区或者叫引导块、启动块的这个逻辑磁盘就被称为启动磁盘或者叫系统磁盘。那像平时咱们很熟悉的 C 盘就是系统磁盘。也就是说，其实 C 盘的某一个固定位置是装了我们的字矩程序的。那这是引导块的作用。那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对磁盘的坏块应该进行什么样的管理。所谓的坏块就是指那些坏了的、无法正常使用的扇区，就是坏块。那这属于一种硬件故障，操作系统是无法通过软件的方式把它进行修复的。所以为了防止我们错误的使用这些坏块，我们就必须把这些坏块给标记出来。在简单的磁盘系统当中，可以在进行逻辑格式化的时候来标明哪些磁盘块是坏块。比如说，我们可以把它在 FAT，也就是文件分配表上进行一个标注。那标记为坏块的这些块之后，不再分配给任何一个文件就可以了。那由于操作系统在对存储空间进行管理的时候，肯定是需要读取文件分配表的内容的，而哪些块是坏块是记录在文件分配表当中的，因此采用这种方式的话，坏块对这个操作系统是不透明的。而对于复杂的磁盘系统来说，磁盘控制器这样的一个磁盘内部的硬件部件会负责维护一个叫做坏块链表的一个链表。顾名思义，就是把这些坏块用某种方式把它们链接起来。那在磁盘出厂的时候，其实就有可能已经有一些坏块了，所以在出厂之前就会对这些坏块进行一个检查。在低级格式化，也就物理格式化的时候，就需要把这个坏块链进行初始化。另外，磁盘控制器还会保留一些好的备用扇区，用来替换这些坏块。比如说，此时操作系统想要使用这一个本来已经坏掉的块，那么在硬件的层次，磁盘控制器这个硬件部件就会用其中的某一个好的这种备用块来替换这个坏块，但是这个过程对于操作系统是透明的，操作系统是不可知的。那这种方案呢，也被称为扇区备用。那这是对磁盘的坏块进行管理的两种方法。好的，那么这个小节我们介绍了磁盘的初始化需要做一些什么事情，分为低级格式化、磁盘分区，还有逻辑格式化这样三个步骤，大家需要理解并且记住，各个步骤需要做的是一些什么事情。
那之后我们介绍了什么是引导块，那引导块主要是用于存放字据程序的，在开机的时候一定需要运行字据程序才可以完成初始化的过程。最后我们介绍了两种坏块的管理方式，那这个小节的内容都不难理解，大家只需要有个印象，能应付选择题就可以了。好的，那么这就是这个小节的全部内容。